李清欢，你仔细瞧瞧，朕这几个不成器的儿子里，哪一个有真龙之相，有福气成为你的夫君？中原皇帝脸慈菜的看着我，到了这一代，仅有我一位公主，我自幼在宫中长大，与几位皇子青梅竹马，皇帝也对我宠爱有加。只是我心里清楚，这份宠爱并不单纯，我不仅是我，更代表了背后80万南疆子民。得到了我，便统一得到南疆的支持。我是南疆送给中原皇室的礼物，打小便同皇子们养在一处，培养感情。哪位皇子娶到我，便能得到南疆的支持。中原皇帝更有指日，我选定的夫婿便是未来的储君。上一世，我选了倾慕多年的三皇子萧景英，甚至用南疆秘术逆天改命，为他注入真龙之气。可他登基后做的第一件事，竟是命人打断我全身经脉，砍去4肢，用符咒封死在棺材里，又命戍边将士屠戮南疆。我80万族人无一活口。谁稀罕做这个皇帝？若非你恬不知耻，硬要嫁我，我早已和若宁双宿双飞，做了神仙眷侣。重生后回到祭天大典日，仿佛决定成全他们这对鸳鸯。7日后，皇上赐下2道圣旨，一道赐婚，一道立储，皆与萧景婚无关。可他为何又眼角通红，跪着求我嫁给他？皇帝早已立下圣旨。我选定的夫婿便是未来的储君，皇子们交头接耳，小声议论着，宫里人人皆知黎清欢公主倾慕老三。今日这祭天大礼选夫，也就是走个过场。要我说，老才真是幸运，分明出身、长相和才学都不是皇子中顶尖的，却偏偏得了黎清雅公主欢心，连储君之位也来得轻而易举。就这样，老三还整日拉着个脸，跟黎清气欠了他似的。众人翘首以盼，就等着我说出萧景恒的名字。我淡淡扫了眼萧景恒的方向。他面无表情，北背挺得笔直，嘴角微抿，眼神越过人群，落在台下的林若宁身上。感受到我的注视，他迅速收回视线，眼里闪过一丝嫌恶。我暗自嘲讽：萧景恒，既然在你心里权势地位比不上一个女人，我也不娘巧，我不嫁你就是了。我笑着凑到皇上面前，低声耳语。皇上神情愉悦，连连点头，又扭头看了眼萧景恒。萧景恒当即脸色骤变，拨开人群，扑通一声跪在皇上跟前，重重磕头。父皇，儿臣承蒙黎清瑶公主错爱，自知这桩婚事关及国运运苍生，儿臣愿意娶黎清瑶公主为妻。只是儿臣对柳家小姐一见倾心，不愿委屈了她，求父皇下旨赐婚，准许臣一同迎娶二人，皆为正妃，不分大小。胡闹！萧景瀚话未说完，便被皇上厉声呵斥。皇上眉头紧蹙，满脸通红，胸膛也因为愤怒而剧烈起伏。那柳家姑娘什么身份，也妄想和公主平起平坐，你简直糊涂！萧景瀚咬紧牙关，似是下定什么决心一般。若宁身份的确不如公主尊贵，可正因如此，儿臣更要为她撑腰。若连自己心爱的女子都护不住，如何护住天下臣民？萧景瀚此话一出，皇上难掩失望之色，台下臣子们也连连叹气。原以为三皇子只是资质一般，没想到这般拎不清。难不成在他心中，南疆80万臣民的心悦诚诚和唾手可得的江山，还比不上一个小小女子？他这是笃定了黎清渊公主非他不嫁，才敢提这么过分的要求。皇上深深叹了口气，再三确认：老三，你是铁了心要娶柳家姑娘？萧景莹缓缓点了点头，请父皇要娶柳家姑娘。萧景莹缓缓点了点头，请父皇成全。不，都散了。7日后大婚，各自准备去吧。若宁，你听见了吗？父皇他没有阻止。7日后，我们就能永远在一起了。黎青汪，你心里有什么不满冲我来，别对若宁甩脸子。若宁身子弱，成婚后你们不分大小，这些礼节就免了。我分明什么都没做，何时给他脸色脸了？况且他是不是误会了什么？皇上方才只说7日后大婚，可从未说过
我的夫君是他。殿下，只要能与您相属，若您甘愿做小，您别因为若宁同公主置气了。殿下日后君临天下，须得顾及南疆宰民的心情。傻瓜，我有真龙命数，日后登基，四海臣服，何须看他一个女子的脸色？你最好安顿些，这样日后我还能看在你温顺的份上赐你一些雨露，后半生有个孩子可以依靠。否则，他话话的威胁之意再明显不过。前世林若宁在宫中失足落水，虽被宫人捞上来，却因为常年寓意缠绵病榻，没几年便郁郁而终。此事虽与我没有半点关系，可萧景京却固执地记在了我头上。落水之处与你不过10米，若非你故意装作听不见，耽搁了救人的时机，若宁怎么会因为韩启年纪轻轻就丢了性命？他将林若宁的死归咎于我，让我受尽折磨而死，更是迁怒南疆，让我80万族人化为冤魂。就这么一个是非不明的东西，竟还以为自己身负真龙之气，简直可笑。三皇子对林姑娘真是情深意重，那黎青汪就提前恭祝你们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了。世子，7日后黎青湾等你，你不会失约吧？他不曾开口，可光是看着他宽厚高大的背影，就足以让我心安。前世，萧景宁将我钉在棺木中，绝望等死。混沌中，我隐约听见刀剑挥砍声，是从边疆策马赶回的裴彦正。他撕心裂地唤着我的名字，豁出性命要救我出来，却被萧景宁下令万箭穿心，滚烫的血顺着缝隙滴到我脸上，更滴在我心上。那时我才发觉他对我隐忍多年的爱意。李清鹤，我们大婚，裴彦沟到不到场有什么关系？你何时跟他有了交情？殿下，贺世子俊朗不凡，与公主又是青梅竹马的情谊，公主待他叫旁人亲些也是人之常理。哼，再亲近是外难，须得保持注意分寸，别沾染上那些水性杨花的坏气。我不过与是礼貌、距离和分寸的把握。苏姑娘尚在闺中，就与殿下互许终身，想必更有体会。主事使者。公主，您可算醒了！祭天大礼上，您究竟选了谁为夫君啊？为什么外面都在传说你要与林家小姐同时嫁给三皇子，还不分大小？这些天您一直睡着都不知道。三皇子对那位柳家小姐可真好，不仅为她大兴土木，在府中挖了莲花池，甚至亲自去行宫先皇后钟爱的月宫莲。柳小姐不喜甜腻，三皇子竟直接下令，往后府里初春一道天更。那江南进贡的浮光锦，您可还记得？宫里娘娘们都稀罕的宝贝，三皇子豪运了整整一马车给柳小姐裁制新衣。宝贝，三皇子豪运了整整一马车给柳小姐裁制新衣。公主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笑得出来？三皇子将柳小姐视作眼珠子，你要是嫁过去，岂不是等同于打入冷宫？好了，我不嫁他了，还不行吗？黎清欢，若真不想嫁我，为何不去找父皇做主退婚？你不过是见不得我对若宁好，故意说些欲擒故纵的话，想要我也那样对你。从前好，故意说些欲擒故纵的话，想要我也那样对你。从前怎么没有发现萧景英这般自以为是？我今日来是知会你一声，你从南疆带来的嫁妆，我搬了一半去刘府。放心，不是贪图你的东西，只是给若灵出嫁那日撑撑场面。那些是我父王给我的嫁妆，陪了我10多年，你凭什么自作主张拿给旁人？闭嘴！我只是给你个向若龙示好的机会，
作为交换，新婚那晚我会进你的屋子，给足你南公主的体面。只是我答应过荣，绝不碰你。过了子时，我再去若宁房里。萧景恒，把嫁妆还给我。我从未说过要嫁给你。李清欢，我知道你心里不舒服，同我赌气。我亦知道你心中有我，否则为何还留着我送你的小物质？李清幽，你在干什么？李清幽，我送你的东西，你就这般不珍惜？好！不是嘴硬说不嫁给我吗？还不是乖乖等我来接？这发髻不是皇子的妃的规制。李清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为了盖过若宁一头，居然无视宫规组织。来人，给公主重新梳妆。放开我！住手！李清欢，你为了争宠竟然喊人来抢婚，亏你想得出来！别以为这样就能让我在意你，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自己告诉他你要嫁，你要嫁的人是谁？逆子！父皇，您说过离清公主的夫君是未来储君，裴彦州一介臣子，他绝不能娶离清幽。若朕说他可以呢？父皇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宣旨吧。一连宣读了2道旨意，一道为黎青莹和裴彦州的赐婚，一道则公布裴彦州皇子身份，同时立他为储君。当年裴彦州的生母与皇上私定终生，却被先皇赐予老靖安侯为妻。成婚后不足8月，裴彦州咕咕坠地，皇上便知晓她是自己的血脉，只是为了维护皇室和靖安侯府的名声，才不曾声张。原本众皇子若争气，有能担大日者，裴彦州将永远作为靖安侯世子，与世无争。可谁知萧景寒宁愿放弃权势地位，也不愿委屈了心爱的女子，以我为饵诱她回京，又顺手除掉这个威胁她皇位的隐患。阿渊，还愣着？阿渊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别误了吉时。是，父皇。李清瑶，别嫁给他！你心里爱的明明是我。我知道，一定是气我为了若音欺负了你，同我赌气才嫁给旁人。等你冷静下来，一定会后悔。欺负了你，同我赌气才嫁给旁人。等你冷静下来，一定会后悔。真搞不懂，平日里看着沉稳自制、波澜不惊的男人，在床榻上，完全是吃人的模样。你及羲那日，便想给你了。想到前世他因我惨死，而此刻又活生生在我眼前，我鼻尖一酸。
五味杂陈，可我总觉得哪里不一样。公主，世子不，太子殿下对您可真上心。这些花草都是太子殿下亲自从南疆带回的种子，又亲手栽种的，以解您的思乡之情。李清瑶，昨夜我没有进林若薰的屋子。够了，萧景云，这些事我并不关心。他从前为了林若宁没少让我委屈，如今我嫁人了，他倒低三下四来我跟前献殷勤，真叫人看不懂。不，有件事一定要你知道。你刚到中原那年的宫宴上，我失足落水。我怎么可能不记得？前世苦果便是那时候种下的因，是我跳下水救了他，也是那次我对他一见钟情。可他从未给过我任何回应，倒是从那以后对林若宁结成千年悬臂。林清渊昨日回复我迟迟不肯洞房，直到过了子时才去林若宁房里，刚好听见他同婢女的谈话。我从前以为是他救了我，一切都错了。当年救我的人是你，他不过是路过冒领了你的功劳。心像是被钝刀寸寸割开，牵扯着连呼吸都在痛。困扰我多年的疑团解开，可我内心却毫无波澜。这一切与我早已没有任何意义。所以呢，萧景恒，你不会告诉我，当年谁救了你，你就爱上谁吧？那你的爱真是简单又肤浅。自打来了中原，我被困在宫中整整10年，再加上前世，我太久没有自由的呼吸，这一放纵便如脱缰的野马，足足半个月才回到东宫。胡闹！婚姻不是儿戏。胡闹！婚姻不是儿戏，由不得你胡来。林若宁，亏你还是千金小姐，怎么也耍这种下作手段？殿下迟迟不放妾身，究竟是在为谁守身？于青罗公主早已是太子妃，想想自己的嫂嫂，殿下又比妾身高上多少？连一个多余的眼神都吝惜。成婚前那般高调恩爱，原以为真是什么神仙眷侣呢，还不是一地鸡毛，连圆房都要靠手段。林若宁哪里学的勾栏做派？三皇子也真是丢了储君之位不说，还娶这么个东西。李清欢，从前是我有眼无珠，认错了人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心里是有你的，你也还爱我，对不对？李清渊，那日你与我赌气，把我送你的东西都丢了，我一件一件都寻了回来，这些都是我亲自从池子里捞出来的，不曾假手于人。还有我混账强抢的嫁妆，都已尽数归还。你别再生我的气了，好不好？三皇子妃怕不是有喜了吧？
萧景恒，这就是你口口声声说的心里有我。李清欢，是他下了药，并非我本意。你故意当众闹这一出，就是给黎清渊看的，是不是？现在黎清渊同我生气，你满意了？李清欢，李清欢，你始终不原谅我，难不成你真的爱上了他？凭什么？就凭他是太子？如果没有他，你是不是就能回到我身边了？萧景恒，你疯了！别担心，李清渊，我不会有事的。可心中的不安终是应验，边境匈奴作乱，萧景恒联合母家几位朝臣一道奏请。朝堂之上，萧景恒与几名朝臣递交奏折，将裴彦公不义送上了前下，目光坚毅地接过虎符，美其名曰是帮助太子树立威信，实则多半没安好心。黎青花站在城楼上，满眼担忧地望着远去的大军，我实在放心不下，便随军一同前往。裴彦州心疼我，将我好生安置在营帐中。裴彦州在营帐内仔细为黎清渊披上披风，眼神温柔，又特意拨了10个亲兵守卫我的安全。帐外站得笔挺的10名持戟亲兵，可我也想为将士们做些事情，干脆在伤民房中照顾受伤的士兵。不过半年光景，萧景亨怎么憔悴成了这样？又怎么会来这里？他一身破烂的衣衫，从布条般挂在身上的衣衫，触目惊心的心态。破烂的衣衫挂在瘦骨也不到哪儿去，更别提满脸的胡渣和眼下大片的乌青。你走以后，我做了一个好长的梦，梦里你凤冠霞嫁给了我，做了我的正妃。可我却萧景恒霞嫁给了我，做了我的正妃，可我却萧景恒双眼通红，一大滴浊泪混杂着脸上的黑泥，划出一条肮脏泪痕砸向地面，刚痛苦扭曲，他说不出口，头皮乱发被疯狂撕扯的人牙酸的闷，狠狠往自己脸上扇了一巴掌。黎清鹤急促到好吸冷气的声音，黎清鹤震惊的捂住嘴，他怎么会知道前世之事？直到看见他脖颈后的南疆印记，目光不经意扫过他低垂的后颈，才恍然大悟，他这是中了南疆的蛊毒。他说起这半年的遭遇，神色煎熬而痛苦。我离开京城这半年，他将自己关在房中借酒浇愁。林若宁虽还是名义上的三皇子妃，却如同被打入冷宫，连府中的婢子都能踩上她一脚。连腹中孩子也没留住。她始终不明白，为什么从前对自己情深意重的心上人，现在连看都不看自己一眼。他将这一切归咎在我身上，逢人便说我给萧景亨下了蛊，让他日思夜想，迷了心智。可渐渐的，无论他如何发泄，
内心的寂寞和妒火越发压制不住。皇家怎容得下这种丑闻，直接赐了条白绫。萧景瀚浑浑噩噩，始终困在梦境中，如今强撑着到我面前，也已经是油尽灯枯之象。没几日，他便在睡梦中咽了性。附在他身上的蛊虫也乖乖爬了出来，去寻主人。我知道你在里，出来！父王，还不出来？我早就认出这是父王亲自饲养的蛊虫。这一世，父王与萧景瀅并无过节，却能下此狠手，只有一个解释：父王也重生了。他这是在报前世之仇。李清欢，你受苦。李清欢，你受苦了。一句话就让我这些日子的伪装的坚强瞬间破坠。女儿不苦，只要南疆子民都好好的，一切都值得。从父王口中得日，又不动声色给萧景山种下蛊虫，让他自食恶果，为前世惨死的80万南疆子民赎罪。为前世惨死的80万南疆子民赎罪。李亲王，他就这么让你念念不忘？人没了也盯着看，真想向父王讨一位情蛊，让你眼里只有我一人。傻瓜，用不着情蛊。傻瓜，用不着情蛊。我眼里心里早已被你填满。不，还有这个小东西。